中华葡萄的产量是占全国的一半。葡萄有分热天甲寒天收成，这寒天采收的葡萄叫做倒头仔。不过农民表示讲，今年葡萄吹价时阵碰到2摆风台，这风台雨带病菌影响调果，今年产量有较减，不过无影响到甜度，平均拢有伫咧20度。今日葡萄园一拍一拍的葡萄伫树顶，但是拍开落架，内底葡萄却着困烂去。农民表示，这是因为8月吹价了后，拄着2摆风台，风台雨带病菌，初期看袂出来，收成发现的时阵已经上万了。这种病就是原副病哦，等下到迄个咱收成的时阵，伊迄甜度拢完全拢有起来的时阵，伊才会发病啊，到遐就拢上万啊，就拢就即马这个情形拢烂了的。这个情形差有损失差有五成以上有啦。农民表示，葡萄拢是分区吹价，倒头仔若伫7、8月吹价较好退酸，食起来气味好，但是开拄着风台大雨，着病烂去的风险就悬。若9月后慢吹价的拍头加真水。你若甲慢做的人，当然就会较舒适，伊的果会较水。啊，可是你若慢做的人，你若冷风来，伊退酸方面就会较慢。这样目前呢，伫市面伫销售的是咱这个冬果，冬果伊较果粒较细，色泽较深，但是伊较有伊的香味。中华关葡萄栽培面积大约1200公顷，产量占全国的一半。农民表示，今年倒头葡萄因为晚腐病，整体产量减5-6成，计数甲去年差不多，一袋斤大约100至150。虽然拍头细，但是甜度甜度好。农民望消费者多支持，卖互因了工搁了本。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。